这边。又见面了啊？是啊，我想先去个洗手间。啊，那边。哦，好。我衣服都脱了，头发都抹上泡沫了，被你揪出来占座，就为吃一碗拉面啊？来都来了，别废话。啊，不坐那边。别闹，他会尴尬。哎，来壶酒吧。好的。把那个菜单拿出来吧。嗯，好。什么菜单啊？他们家有一个给老客人做的菜单，外人看不见。哦。哎，怎么碰上小美女的？球房。今天那里有一个聚会，有不少职业选手在。他是来打9球公开赛的。是吗？那太巧了。听他说你也是来参加公开赛的。哦，对。我也是名单上的一员啊。来，这么有缘，握一个。那是太有缘了。这是菜单。之前没来得及问，你们2个是大学同学吗？哦，我们俩是发小，他先过来的，后来帮我准备了留学材料。他比我早过来1年，晚毕业1年。这是为什么？专业不一样，他的专业要读3年，我的1年就够了。哦，那你毕业了为什么不走啊？等他呗。他要是选择读博或者在这边工作的话，我就先回国了。他要是没申请上啊，我们就可以一起回去了。你们感情也太好了吧，特意留下来等他。那当然啊，我们可是过命的交情，是吧？你之前是不是没在国内参加过比赛啊？我以前好像没见过你。啊，其实我吧，9球打得一般，小时候练过一段时间，这次报名也就是凑个热闹，没想着拿名次。我是打斯诺克的。哦，先点吧，点完再聊。要不你们点吧，我也不太熟。你点吧。谢谢。我这个就行。我一样。哎，那你如果要比赛的话，至少要待3个月吧？对，其实没想那么早过来，但为了陪我弟嘛，他妈妈想让他提前过来适应生活。那你们3个月都住酒店吗？还没想好，我朋友倒是建议我在大学附近找一个短租房。找我呀，我那个房子租给你。你在这儿有房子？哎，也是我租的，但是正巧的是，我那是3室1厅，有2室的房客下周搬走，正好空出来。那你房子在哪儿？离这儿远吗？就在那边街上，步行也就是5分钟吧，离地铁站也近，很方便的。我刚过来的时候看这边位置确实挺好的。那你要是感兴趣的话，我现在就帮你问问房东。怎么，还怕我们是坏人啊？哦，没有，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得每天练球嘛，我不知道这附近有没有球房。有球房。那要不我们俩先加个微信，你先回去想想，我呢也问问房东，咱们2头行动，随时联系。行，我扫你吧。好。无所谓，你这名字还挺逗。小时候的外号，林阳也有啊。他的是什么？顿挫。顿挫。抑扬顿挫。谢谢。干嘛？
就是那边那幢楼了，位置还是挺不错的，好好考虑一下。确实挺好的。那麻烦你帮我问问房东，我回去也跟我弟商量一下。没问题。这么晚了，你送他回去吧，我先走了，下次见。哎，冷吗？给你买杯奶茶，拿着喝。不用，不是刚吃完饭吗？还能好喝着呢。走吧。我之前说难吃的那个热狗，就是在那边那加油站买的。我们刚路过那个加油站，你看到了吗？到底是有多难吃，让你这样念念不忘？特别难吃，只有面包和火腿，没有生菜也没有酱。你吃过吗？吃过。你也被骗过，买这么难吃的东西。自愿的。啊？为什么？谢谢你送我回来。你一会儿回去还有地铁坐吗？有，24小时的。哎，你弟来了。那我走了。谢谢杨哥送我回家。啊，没事。走了。你怎么下来了？杨哥让我下来的，他说你快到了。可能我跟他说过楼下有酒吧，他不放心吧？他不放心什么？不放心楼下有醉鬼。哎，你不是一直叫他林哥吗？怎么改口了？哦，他让我们这么喊他的，说跟他熟的人都这么说。哦，对了，我还买了好多零食，一会儿给你送过去啊。行，我先洗个澡，你过半个小时再来，刚好有事找你商量。好。